你敢信吗？原来一切 BGM 皆可秒变老北京。就在最近，有100万年薪调音师用极其离谱的调音手法，将大家原本熟悉的 BGM 变成了老北京风格，让一众网友惊呼：虽然毁童年，但那真叫一个地道！当代风出镜的四合院，豌豆射手变成了豆汁射手，植物大战僵尸的 BGM 会发生哪些改变呢？好听吗？反正我是把原版都忘了。然而下一位却更是重量级，愤怒的小鸟，不是我急眼的家巧的。这听起来总有一种老北京大爷遛鸟的感觉，不过炸弹黑背心的这个白点儿，真有几分脸谱的感觉。俺也一样。等等，为什么气氛突然变了？这熟悉的 BGM， 难道说奥特曼都难逃你的魔掌吗？看着底下头上的通天文，我想想齐的爷爷都来问这是什么曲子。听完了3段音乐，我忍不住想问问大家，难道宇宙的尽头真的只有老北京吗？欢迎评论啊！想看更多有趣的视频，拜托点个关注啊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